那你们拍没拍视频？哎，等你啊，你太啰嗦了。你等我，我又不拍视频。哎，你这人呢？你不拍你的山东美食视频啦？拍嘞，我们还要等你的好菜吃嘞。哎，你们知道什么？拍山东美食视频呢？你们只是刷到那些大咖，他们是起来的，做不起来的很多。就像我这样买了一个照在这里拍的视频，很多人刷不到。太难拍了，不拍了。咋？那太可惜了，我又没得感情了嘛。啊，你不拍山东美食视频了，就拍宋健的去。嘿，对嘞，那我就拍宋健的了。你们怎么拍啊？拍宋健的那是没有实力的，都是骗小孩的。你看我这么有实力，靠嘴巴吃饭的。啊？那我也难看拍。靠嘴巴吃饭，好像我们不用嘴巴吃饭一样。啊，你太啰嗦。对对对。他的意思好像你用屁股吃饭一样。其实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哪个呢？拿面吃早餐吗？咦，这个面不能拿来吃早餐，是我直播用的。算了，饿，反正也不饿。家人们，咱们这个酸汤面宴呢，早上你起不来可以搞一桶，还有晚上你饿了也可以来搞一桶的。它、啊、这个面呢还是非油炸的那种哦，它好吃的很，还是个大牌子，它的面饼有足足50克呢。来，我帮你剥了，这个锅是小不了的，来让开，看我的，我帮你剥。这个你卖面的，你要吃给他们看，知道吗？来，家人们。我们这个酸汤面啊是非常好吃的，最主要的是便宜，里面的料非常充足。你看，小勇哥烧开水，我替家人们尝尝这个面的味道，让家人们感受一下这个美味，对不对？嘿，洗我的，还要我烧水？这个面是非常好吃的，小勇哥，水开了没有？快点，快点！啊！别吹，别吹，来了，来了！这个面啊，今天我们尝一尝啊！来来来来来来，你喝水！来来来。哇塞！如果你每天早上都睡不醒，来不及吃早饭，一定要试试这个免煮的酸汤面液，开水一冲，5分钟就可以吃了。里面的紫菜虾米特别提鲜，口感滑溜溜的，我每次连汤都喝得一滴不剩。嗯，非常好吃啊！嗯。这碗面我全部吃完了啊！这个面非常好吃，今天我们白天才马上发货，知道吧？什么？你都把我的面吃完了？你怎么你啊？你看这个销量这么多，要吃才有销量呢，是不是？嗯，销量可以是可以，但是这最后一桶你要给我吃啊！哎，梁大哥，吃饭了还在那里睡呀、啊？天天吃饭有什么意思？睡觉的。刚才他都把你的面吃完了，他还吃得下呀。